后来乡亲啊，高二伊这个4岁小男童需要咱的帮忙，讲一个出事，耳仔就损害完全听无。经过医师的评估，来做电子耳的手术。第一届手术费有健保，不过第二届的费用780万就要来自费。高二伊拜托大家来协助，让这个4岁小弟弟会当听到这个世界美好的声音。人啊！现在上介意的车，这个4岁查甫囡仔叫德德，对起来这恐龙叶仔顶顶动物真好奇，一直发出咿呀呀的声。蚂蚁，蚂蚁。育幼院的志工伫边教德德要安怎发声讲话。这个囡仔先天就失聪，就算有挂电子耳，不过伊听到声音嘛是真有限。他可以说出。有点像，这是什么？谢谢。可是他其他的，我们都还在训练当中。德德为出世后，就一直生活伫无声的世界，干来使用简单的声音、甲手势、甲外界沟通。医生评估德德需要动手术，到这个电子耳。今年3月头一摆手术费用由健保给付，正对第2摆手术都要自费。这个医药费和育幼院压力真大。自费就是说我们将近算起来快80万。那对机构来讲是一个很大负担。我们希望社会的爱心能帮孩子找到这个手术费用。第2摆手术打算伫10月15要做，不过手术费用即马也无下落。院方希望讲各界会使斗3工，好德德会使听到这个世界美好的声音。